我的天哪，你敢相信花十几块钱就可以在网上买到唐伯虎的画吗？我们都知道啊，唐伯虎的画是特别的值钱啊，那我在网上花十几块钱买的唐伯虎的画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呢？于是啊，我就去看了一下评论啊，评论区竟然有人说这是真的。如果真要是真的，按照唐伯虎现在画的市场价格，于是我就上网去查了一下啊，唐伯虎的画最贵的竟然可以卖到100亿。我的妈呀，100亿，想都不敢想，兄弟们，100亿啊。不装了，我是亿万富翁，摊牌了。大花，就算我手上的这个它不值100亿，少说值1亿、2亿也行啊。看来这次我兄弟白富美走上人间巅峰，真的是指日可待了，兄弟们。家人们，大家看一下，我既动动心，我颤抖的手。哇塞，你们看这画质、这材质，有没有从外表看的？我觉得它就是真的。我们要打开看一下啊。哇！哇，你们看，哇塞，这里还有签字呢啊，唐岩，我的妈了，这就是真的呀！你们快来给我见证一下啊，这是唐伯虎哪一年画的画？这幅画的含义是什么？这有个老头，这老头看这还有个小孩提个葫芦，这是八仙过海吗？这下面还有谁？哇塞，这不是李逵吗？李逵啊，这不是李逵，这是八仙过海图。兄弟们，你们觉得这幅画是真的还是假的？但是我觉得啊，这幅画绝对是真的啊，我打算出手啊。不是兄弟们，商家为什么不收我的货？他为什么说老是不收啊？然后还不回我消息的，直接把我给拉黑了。为什么？我以那么便宜的价格卖给他，他都不收，而且商家现在是不理我了啊！那我岂不是又白搞一场啊？兄弟们，你们有没有收的？有收的赶紧联系我，我把这个出售给你，我可以便宜点，价格真的可以再商量。